你们有成功的把握吗？现在整个江西，朱培德部仅10000余人，在南昌的兵力就更少了。不过3000，而我们有2-3万人，并且我们是主动突袭，做了充分的准备，我们完全可以取得胜利吧？取得一时的胜利，又能如何？ 如果张发奎从中作梗，暴动以后，能不能立即南下？南下以后又能不能顺利占领广东，取得出海口，获得共产国际的援助？你们几个谁敢打包票？你这是什么话？凭什么让我们给你打包票？你是不是又想说让我们停止起义？不是我说，是共产国际的电报说，如无成功把握，可将在军队中的同志退出。 派到各地农民中去。国涛同志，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张发奎连续电令贺龙和叶挺同志退回九江，他们下了巨大的决心违抗军令。倘若现在取消暴动，你让他们怎么办？张发奎能放过他们吗？再者，张发奎已倒向汪精卫，他绝不会同意我们的计划。我们党应该。 也必须担负起领导起义的责任，再不能依赖其他任何人了。对，起义不能推迟，更不能停止。我是中央代表，传达的是共产国际的指示。你们这是要跟中央和共产国际对着干吗？张国栋，你再阻挠起义，我杀了你！你敢？够了！这是前敌委员会，喊打喊杀的像什么样子？ 说的这些究竟是你的意思，还是共产国际的意思？中央派我来是要组织起义，你又来说共产国际不赞成起义，如此朝令夕改，我这个前敌委员会书记还怎样执行？同志们，作为前敌委员会书记，我提议。 按计划举行起义，同意的请举手。国涛同志，你是留下来，还是回武汉？我现在还走得了吗？ 好，全票通过。我宣布，8月1日，按期举行起义。